作为欧洲三锋之一，英德意三国联合研制的狂风战斗机性能如何？印巴空战，阵风被打了个3比0，卡塔尔军演台风被打了个9比0。其实欧洲还有一架狂风，可惜这架飞机歼十 C 是碰不到面了，它已经退出现役。所以今天就来介绍一下这款战机的性能和装备。其实早在上世纪80年代，欧洲的狂风就吹到了中国。那时我国缺一款对地攻击机，由于狂风是多用途战机，且有一款专门对地攻击的版本，我军当时很感兴趣，一行人组成代表团来到德国实地考察了这款飞机。当时天气很冷，下着小雨，德国人还挺贴心，给考察团的同志每人送了一件德式军大衣，并合影留念。这张照片里，解放军的背后停放着的就是狂风。狂风战机研制于上个世纪60年代，古巴导弹危机后，世界各国军事专家得出一个结论：这核大战一时半会儿恐怕是打不起来，还得在常规武器上下功夫。这时，欧洲经济复苏，想摆脱美国控制，于是英德意外加比利时、荷兰、加拿大6国就凑到一块儿，联合研制下一代战机。后因在作战要求上存在分歧，比利时、荷兰、加拿大陆续退出了计划，只有英德意3国坚持联合开发。3个国家搞出了3个版本，各取所需。最早服役的是狂风 IDS 型，它的外形现在来看很别致，采用可变后掠翼这个技术，在当时还是挺时髦的。美国的 F14B1B， 俄罗斯的图160都有这个可变后掠的功能。狂风战机的可变后掠翼能在25度到76度之间切换，在起飞阶段机翼打开，由于翼展较长，升力很好，飞机在500多米距离就能飞起来。巡航时机翼也是展开状态，这样飞比较省油。到了战场接敌后，它就可以把机翼后掠，阻力小，飞行速度快，机动性也相应提高，突防能力加强了很多。当它的机翼后掠时，飞行速度最快能达到 2.2 马赫，2台 RB199 发动机，单台推力 7.6 吨。这款发动机具备强大的反推能力，因此狂风在降落时滑行距离很短，可以降落在简易跑道上。因为用了后掠翼，狂风的飞行距离也比较远，不加装副油箱，航程约3890公里。IDS 版的作战半径在900公里左右。它的主武器是2门27毫米机炮，可以对地攻击坦克顶部的薄弱装甲区，同时还挂载9吨弹药，包括隐身巡航导弹、滑翔制导炸弹、反舰导弹和空对空导弹，几乎北约能挂上战机的，它都能挂，通用性很好。狂风刚问世时，有一个逆天的黑科技，叫做地形跟随雷达，与飞机自身的数字电传飞控系统结合，可以让飞机自动保持在一定的高度区间，最低是60米，几乎紧贴着地面飞行，利用地面回传杂波来躲避敌方雷达探测。它还兼顾空中目标搜索和电磁压制，用在对地轰炸上。这款雷达探测距离比较捉急，使得狂风的初始版本不具备超视距空战能力。即便是高空截击版本，使用多普勒脉冲雷达，实际探测距离也只有30公里。这款雷达的缺陷是致命的，我国的歼十 C 至少领先其2代，氮化加有源相控阵的探测距离是200公里以上。如果它和狂风对战，在没有预警机和地面防空雷达的加持下，也能完虐狂风。先敌发现，先敌开火，然后一击脱离，整个过程狂风都不知道是谁在打它。和歼十 C 比，它就是个瞎子。歼十 C 打台风都能打出9比0的战绩，它要是打狂风，那结果不敢想。这就是代差碾压。按照国际标准，狂风算是第3代战机，而歼十 C 是第4代战机，还是空优型，这让狂风怎么打？既然狂风这么差劲，当年中国为什么还想引进呢？1988年，那时候中国没有好的飞机，空军当时的主力是歼7、歼8，外加少部分歼6，歼8改进版当年才定型，而且当时的空军缺一款性能好的对地攻击机。强5只能挂2吨，而且航程不够，是准备用作挂核弹进行最后冲锋的。轰6倒是可以，就是速度太慢了。因此在当时将狂风引入中国是一个不错的方案。不过最后中国考察团还是没有看上狂风，因为飞行成本太高，作战半径太小，而且可变后掠翼太过复杂，维护很麻烦。另外当时我国的飞豹也已经快定型了，幸好当年没有购买，因为在3年之后的海湾战争中，狂风的表现并不好，一次就被击落8架，还是被高射炮打下来的。之后中国空军购买了苏27，性能要比狂风强多了。